农村狗每天的日常，最近一直下雨，我要在屋里带小宝宝，好不容易把娃哄睡着了，带团团出来上个厕所。团团上哪去了？我回来继续带娃，然后发现团团不见了。你看，一下雨天他就在这蹲守了。你知道他蹲啥吗？看到没有？上面有一只咪咪，下雨了，然后就跑到我家棚底下来躲雨，然后团团就一直在这守着。团团，你抓不到。你抓不到它的，走了。这说了，你抓它干嘛那么可怜？喵咪咪咪咪，你看着我。啊，我走了，让团团在这蹲吧，走。我要不蹲了，蹲不到了。咪呀，我们家的咪咪在这儿。乖乖啊，小乖。不说了，我又听到娃在哭了。这一天天的还下雨，你们说我上哪给你们拍视频去？最近娃比较小，我尽量吧。团爸就休息2天，还要一直去掰玉米。下雨下多了，机器也进不去。今年的玉米只能人工掰了。